败球。所以让他跟我这里比较不稳定的地方，没有很持续的那个保持一个好的一个状况，所以第一局跟第二局截然不同。忽然间第三局得一个有点看到，就忽然间第三局第一个就保送。对，今天高国庆呢第一次的打击是一个右外野的安打，落点相当的不错，也是他最近连续四场比赛的安打。球数现在是一好球一坏球。这球偏高，球数现在形成了一好球两坏球。卢少爷感觉肌肉绷得比较紧，所以那个出手点都比较高一点。对，当然他，我相信他也想把球投好，对决，然后当然压力，然后这个就是他要从经验里面去寻求那个释放压力的能力。事实上呢，这个球评讲的绝对是如此啊。我们设身处地想，他这时候绝对也不想球数落后，也不想连续四个坏球，但是就。哎呦哇！这一球拉到了左外野方向，上去喽！绿色坦克也开炮了，这时候再度的取得全垒打排行榜的领先，第八轰是一支两分的全垒打，比数现在拉开到了6-0了。这一支全垒打也是卢兆宇呢本季被打的第三轰。同时也是高庆呢今年球季个人的第八支的全垒打，目前再度的超越他的队友小邓邓，单独排名第一。哇，真的打出他的价值，然后苦练把他的身体的状况练得非常的好。这个球啦，除了他攻击的力道之外，击球点也掌握得漂亮，仔细选球，全力挥击，这是现在师队攻城略地的一个不二法门。接下来是张泰山，再来看一下刚才慢动作的重播。哇，掉到这个位置被高国庆呢狠狠的给捞中，直接射上了阻碍的看台。